这球在经过东家勾兑后，味道是不一样，那才是咱们三十里红呢。 大哥，啊，老二、老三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呵，好香的酒！咱祖上留下的秘方酿出来的酒，它就是不一样。哎，啊，有事儿啊？也没什么大事儿，我们来看看侄子的病。二哥，事到如今。 你也别客气了，大哥，我听说您为扁狼说下那媳妇儿，前些天让花脖子给抓走了。您儿子可真长，已经平安回来了。大哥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虽然他回来了，可是毕竟他让花脖子给掠去过呀。那花脖子经过的女人，谁还敢说他清白呀？万一他被花脖子给奸了。 那肚子里再怀上花脖子的种，大哥，您想想，这样的媳妇儿，咱单家还能要吗？这事我打听过，那女子性子烈，花脖子没得手。大哥，这炕上的事儿，谁说得准？如果花脖子得了手，咱们再娶进来，这单家的脸面，那可就彻底毁了。好了好了，我再打听打听就是了。大哥。 咱们丑话说前头啊，咱们单家传下这张酿酒的秘方，当初可立下规矩了，传男不传女，传长不传幼。这些年，您凭这张秘方，发了财了。我跟二哥可从来没说过什么吧？可是万一……老三，怎么说话呢？大哥不还有扁狼吗？大哥，扁狼的病治得怎么样了？放心吧，我带他到青岛看过了，这不。 大夫刚刚来看过了，一天比一天强，过几天就好了。哦，老三，咱们都来了，咱们去看看侄子呗。哎，这个就不必了，大夫嘱咐过，他怕见风。哼，那就好，那就等侄子病好了，我们再来。大哥，娶戴家闺女这个事儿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我还忙着呢。行，大哥。 我们就不打扰你了，老三，咱们走。少爷，该吃饭了。 少爷，您这屋什么味儿啊？我给您通通风吧。别开窗，我怕风。陶大嫂，你来了。爹，今日可好？好，亏你还挂念着，坐吧。 陶大嫂，当年你是抱着扁兄的牌位进的我家，这些年苦了你了。儿媳只不过是谨守妇道，这都是应该的。今天有件事情，不得不和你商量。什么事儿啊，爹？这个女子啊，经了土匪的手，就算清白了也说不清楚了。我单家要娶了她，叫人笑话；可要是不娶的话，爹。 要我说，不管怎么样，都先娶了再说吧。为什么呢？我今天早上去看我兄弟，还不如头几天呢。说句不该说的，看他的样子，怕是也撑不了几天了。爹要是现在退了这门亲事，能马上再说一门吗？万一媳妇儿还没进门，我兄弟他就先走了，只怕是二位叔叔。 现在这情形，只怕是赶紧先把媳妇儿先娶进门，能盼着他们百年好合，留下个孩子，这样咱们这家也就算是后继有人了呀。
那你看扁郎这病，他还能？这也是没办法的办法。现在要是不娶的话，怕是这一线希望也都没了呢。哎，事到如今，只有这样了。可我这心里头……爹要是觉得心里不踏实，不如叫罗汉大哥过来商量商量。这么多年，罗汉大哥对咱们家也是忠心耿耿，说是个烧锅师傅。 其实跟家里人也没什么两样。是是是是，他又是个有主意的人。这些年，爹有个大事小情的，不也都是跟他商量着来吗？我看，不如叫人把他叫来，您问问他的主意，这样也显得咱们没有拿他当外人。罗涵，过来，我正想找你呢。掌柜的，出新酒了，这头一碗，坐坐坐，让您尝尝。 爹，您跟罗汉大哥先商量着，我去外边等着。好。没见过这么守规矩的媳妇儿，罗汉，坐吧。哎，你听说了吧？老爷家没别的男丁，这秘方啊，早晚归了单老二和单老三了。别瞎说，老人家不害我少爷呢，就咱家那病秧少爷。 还能活几天呢？哎，算了算了算了，耽误了。我倒不赞成娶这门亲。为什么呀？就少爷那身体，就算娶了亲，怕也难留种。那依你说怎么办？大少奶奶在这个家里守了这么多年，实在难得。依我看，老爷您。 早就把大少奶奶当成自己的亲闺女一样看待了。那倒是啊，像这样的儿媳妇儿，按守本分，勤勤恳恳侍奉晨昏，门高密都难找啊。既然这样，要依我看，不如老爷认了大少奶奶当闺女，让大少奶奶昭婿入赘，生下儿女，继承家业。老爷，您觉得呢？罗汉。 你也是糊涂啊！我儿子娶了媳妇生了孩子，是不是土匪的种还不一定。可我要认了大少奶奶做闺女，昭婿上门生的儿子，却肯定不是单家的种啊。可是大少奶奶这么多年实在不易呀。罗汉大哥，别再说了。他大嫂，爹，罗汉大哥，我当年抱着牌位嫁进单家，为的就是守个名节。 这半辈子我都守过来了，等到罗汉大哥是想让我办道毁节吗？那还不如让我死了算了。爹，罗汉大哥也是一番好意，但是他的主意万万使不得。这次您就听儿媳妇一回吧，赶快给我兄弟娶亲吧。好，明天就和大家商量办喜事儿。他大嫂，这事儿还得你受累了。 我是大嫂，这是应该的。爹，外面的事您应承着，家里的事您就放心的交给我吧。我先回去了。哎，等等。这是我托人从云南带来的上好烟土，你拿着吧。哎呀，能少抽就少抽，要抽就抽点好的，不会伤了身体。让爹破费了。 这么多年也苦了你了，就这点东西陪你，爹还舍不得吗？娘，哎，我刚买的新出锅的炉包，哦，可好吃了。哎呀，真热乎。哎，你尝尝。嗯嗯，来，嗯，真香，香吧？香。那你吃它啊。嗯嗯，苏培呀。啊。 就咱家的情况，哪能天天吃炉包啊？以后别买了。只要娘喜欢吃，俺就买。小郎中，醒醒！小郎中，醒醒！谁家孩子？来人了！谁家孩子？有没有人管？把谁小郎中呢？是没爹呀，还是没娘啊？有没有人管？ 啊，哥，哎呀，行了，可你这个孩子置什么气啊？
那回家回家。骂我小郎中，有人生没人教的玩意儿。别别别，别生这气啊！熬啊，再熬啊！你说说你啊，你是不是有好些天没来看婶子了？啊，婶子。今天一来怎么还跟孩子们置气呀、啊、你看他们，哎呦，你说都是小孩子家家的，他们懂啥呀？啊，来来来，别气了，吃萝卜。哎，婶子别忙活了，我不吃，气都气饱了。那还是为你娘的事儿啊。婶子一样的受苦，你看看你，你再看看他。哎呦，你说你们大老爷们哪知道这守寡女人的苦啊？就说你娘吧，她自打年轻就守着你，把你守这么大，你呀、啊、也老大不小了，以后你娘的事儿呢你就少管，倒是操心操心你自己吧。哎，要不婶子给你长着眼，哎，瞅瞅谁家的闺女对眼了，咱给她娶过来做媳妇儿，完了以后分开了单过不行吗？哎，娘，俺哥现在看上一个闺女。真的？哎，别胡说。不是婶子，人家没看上我。那什么，我晚上不回去了，我给你挤挤啊。好啊好啊。你们俩不成天就在一块都是挤着呢吗？啊，那你们要是不吃了，那你们就睡吧。行、啊、那我们俩先回屋了。啊，好好好。走走走走走，从晚上正好一个人没吵。九儿，九儿，九儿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九儿，九儿，你把窗户打开好吗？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，我知道这都怪我，但是你不能因为这个就自己毁了自己啊。九儿，人都是会犯错的，人都会有一时疏忽，再给我次机会好吗？要错错一回，再错是棒槌。你真的当我是傻的？九儿，那咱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忍心就这么算了吗？我还想问你呢。那我告诉你，在我心里除了你戴九儿没有别人了，而且这次你因为我受了苦，你在我心里的分量更重了。九儿，别嫁了，跟我走吧。你现在说这些晚了吧？不晚，咱们现在说走就走。张俊杰，我可叫人了啊。你真要嫁给那个麻风？对。为什么？因为麻风虽然是个脏病，但在我眼里也比你们这些人干净。我和你的事情已经两清了，以后你不要再来找我了。九儿，你这样你会毁了你自己的，你知道吗？你将来你会后悔的。跟我去青岛吧，再给我次机会好吗？你卖了我一次，还想再卖我第二次吗？我情愿嫁给那个麻风，我也不想再跟你在一起了。九儿，你看，这草不都已经枯了吗？九儿，你明天就要出嫁，过好日子了。谁呀？没谁。认识。彩礼，好。哎呀，月月凉快，零花有酒喝。哎呀，是不是？嗯，行。嗯。
娟儿。你没在做傻事吧？娘，什么是傻事？什么是聪明事？娘从孩儿嘴里哄出了话，转头就让我爹把角儿卖给了土匪。您觉得这是聪明的事儿？还在为这个事儿记恨娘？孩儿不敢，孩儿只是对娘很失望。娘怎么会做出这种事儿？难道你就真的不明白为什么？孩儿想不出来，在孩儿心里，娘一直是一个仁慈的、宽厚的吃斋念佛之人，娘怎么能去害一个无辜的女孩？可娘是俊杰的娘，不是九儿的娘。娘要保护自己的孩子，娘不能看着你做傻事，娘什么都愿意做，哪怕是去害一个无辜的女孩吗？你糊涂啊，杰儿。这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我也听说那个丫头就要嫁到单家了，你就把过去都忘了吧。忘了？别说我跟九儿好了这么多年，我根本忘不了。这一次是我辜负了她，我害了她，我欠她一辈子的情，我更是不能忘。娘，九儿已经烙在我心里。娟儿，娘是过来人，娘知道这再好的闺女，时间长了都能忘掉的，就让你爹再给你找个更好的，行吗，娟儿？娘，我不会再找。娟儿，娟儿，哟，这是谁家嫁闺女啊？哟，上头来了啊！今儿这个是当肥差。哦，老单家娶儿媳妇，雇了个喜轿，从这儿抬到三十里坡，给20块大洋。回头你带几个人去吧，老规矩，我妻，剩下的你们哥几个分了。谢掌柜的。不过话说回来啊，单家那个鳖孙谁愿意嫁呢？戴老三的闺女。哎，你说这戴老三也是啊。把自个儿的亲闺女嫁给他麻烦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能嫁到单家已经是造化了。哥，哥，你闺女会嫁给那麻风？我不信。怎么着，俺这个家不是让他给拜的？单家给了那么多钱，还不该分俺一半啊？别想，这是俺卖闺女的钱。哎，这闺女我养大的，啊，转一圈也轮不着你。哟，现在开始不讲理了是吧？戴大洋，你就会捡现成的，当放个屁呀、啊！这日子没法过了，戴大洋，戴大洋！哎，没法过你去死啊！啊！哎，那荷叶厂这口的，井也没盖着盖，别吵了，再吵我就不嫁了，让你们一个子儿都挣不着。别，九儿，你别搭理他们啊！你今天是嫁人了，从今往后你是眼不见心不烦了。那最可怜的人，他是我呀。你说这种破日子，他什么时候是个头？娟儿，别记恨哥。不管怎么说呀，这也是你的娘家。哥，这阵子我算是明白一件事儿：别指望别人，靠自己。
行，走。哦，100块大洋钱呐，揣进了俺的怀，哎，嗯，妹子，花轿在外面了，嫂子送你去婆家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去。把盖头盖上啊！哎，盖头，你把盖头拿着呀！谁家的闺女，一点规矩都没有啊！哎，哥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哥，走，哎，出来了，盖头，给你，给你，你别送了，从今往后我跟你们没关系了。走吧。哥，这闺女真厉害。废话，走了。起。走。咱们又碰上了啊！哎，你说你先前不是跟张家公子好着呢吗？怎么现在又改嫁单家了？闺女，你想得开啊，嫁谁都行。要是嫁谁都行的话，就嫁给俺哥呗。俺哥是真心喜欢你，为了救你啊，都闯进土匪窝了。这个事你可不能忘得一干二净的。子奎，哥说过不图报的，人闺女要嫁。那得嫁个有钱有势的，咱呢穷光蛋一个，不入人的眼。嫁个穷光蛋过日子踏实。对、哦。闺女，哥哥得说你点不是啊。再咋说，咱俩也算有点交情。你摊上好事了，咱们言语一声呢。哥哥好带着弟兄们给你辈分礼道个喜呀、啊。兄弟们，都说咱杠子班颠教是把绝活，是啊，今儿也不能含糊，主家给了钱，咱就得出把子力气，沾沾喜气，是不是？对，颠颠颠。天哪！
兄弟们都听见了，听见了，走了，老婆。这就解气了，有本事接着颠。哥哥服了啊！你以为我想嫁吗？有本事接着颠，姑奶奶不怕。颠呢，大哥，谁怕谁呀？这还有什么？闭嘴！赶紧把教官修好。哦。起！啊！脚底下都稳着点啊！走！前面就是高粱地了啊，利索点儿。大哥，我听说关西杠子帮人迎亲的队伍，上个月就在这儿遇到了土匪，杠子夫全死了。新娘子没事吗？闭嘴，咱走快点就行。
给我蹲下！手拨头。兄弟啊，你劫我们没用，人还没送到主家那儿呢，裤裆里一个子儿都没有。我不要钱，只要人。劫色呀！里边人出来，快点！过来，进去。九儿，我不让你嫁给那个马蜂。九儿，九儿，你放开！哎，老实。九儿，人棍就不稀得搭理你，瞎凑合啥？关你啥事啊？干嘛？再治吧，老子把你腿打折了，总管。算了，我们走吧，还得赶路呢。走。这是火坑啊！还热闹。
是吧？就这么眼睁睁的看着他成为别人的媳妇。哥几个也累了，进去喝杯喜酒吧。走。来，卖台阶儿。新郎新娘拜堂，一拜天地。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让。原来是跟鸡拜堂啊！哎呀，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懂不懂道理啊？怎么自己把头部给扯下来了？哎呀，二少奶奶，堂还没盖完呢，来，盖上！哎，不是说病不重的吗？怎么是只鸡呢？这谁要跟鸡拜堂呀？抓住他！哥，这回你不难受了吧？难受啥呀？这说明那小鸡仔的身子骨不行，啥也干不了。他在哪儿？我要见他一面。